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哦，壁球界的金城武。哇塞！我们要去找虚声的音响。请问你球龄？一年。啊？啊？啊？球龄真的啦，真的算一下。哇，可能你慢慢算慢慢算，应该跟你年纪差不多40岁了吧？19年。啊啊！不要说出来。哇塞，差不多了，19。哇塞，哇，那当初为什么会打壁球？都被陷害的啊，我也很无奈啊，包括到底谁找我打壁球，忘记了，那糟糕。就是郭强，郭老大，哦，把我推进那火坑。哦，呛声哦。真的、哦。真的，感谢他教我那么多。哦，真的。这句话应该 OK。请问一下，你用的拍子是？我用的是蛮旧款的 Prince 的 Aztec 140，可能现在应该找不到现货了吧。真的，对啊，哇塞 ，Airstick 最早期的，所以这只已经开始升值了，真的都裂开了。现在还买得到吗？买不到，掌柜。那为什么你会有？因为这学校的牌子不是我的，真的，公器私用，真好打。请问一下，你现在都在哪里打球？我随便打，我大部分还是。台大壁球社比较多，台大因为很早就加入这个社团。有当教练吗？没有那么弱，教练旁边陈景汉啊。有一点要补充的是，听说你只跟妹打球。哎、欸，对，怎么会有这种事情？绝对是误会。最早在比赛，真的。你要不要趁现在澄清一下？我真的误会，请看我的 FB 里面。那请问一下，你下一场的对手是？一只猴子。一只猴子。对啊。那猴子强吗？很强啊，他就是拿香蕉丢到地上就赢了、啊，就这样，他在叽叽叽，他怎么赢的？所以战略是香蕉，对不对？没有，看香蕉，香蕉型。好的，好的，那祝你待会儿比赛顺利。Thank you。OK 啊，拜拜。你很紧张哦？好紧张哦！紧张个屁啊！不用紧张，不用紧张，不用紧张，自己人。